温柔的安抚我的不安定，所以我要每天研究你的笑容，多么自然。Like a low sitting fog at the break of day, let it fade, let it fade. Like a hold of a frost on a window pane, let it all melt away. 从我们去年登记以后，一直到今天，很多的婚礼流程都一直是你在处理的。谢谢你的体谅，体谅我因为工作的关系，有时候没有办法帮上很多忙。首先还是祝福你们说能够好好的过日子，那希望你们能白头偕老，然后百年好合。这个时候我要跟耀廷说，谢谢你懂得爱他的方法，这一段日子我看到他跟你在一起他很快乐，我很高兴，那也希望你们两个日后能彼此珍惜，祝福你。谢谢爸爸妈妈，从小就是很疼我，然后也就是为我放弃了很多是自己的事情，其实都知道。我的诺言就是会好好的照顾你，我爱你。